是学生刚入佛门时，皈依师父，送我一尊镶嵌在玻璃里面的释迦牟尼佛像，只有头没有身体，也无法塑造身体，请问该如何处理？我们对于佛菩萨，对于圣贤，这个供养的佛像呢，这个形象呢，都要是全身的。啊，这个像呢，站着的像也可以，坐着的也可以，啊，甚至啊，佛也有卧像，啊，只要是全身的，这是我们对这个表示我们的尊敬。那供养这个像是只有一半，缺少一半呢，这个不好，啊，那另外一半呢没有了，这很不恭敬，啊，所以这是我们中国，也是东方呢，这个传统的一种，概念啊，一种是，这对人尊重的概念，那么这个我们要懂，那是半身像呢。现在这外国人讲究艺术啊，他们往往取一部分啊，身体里面一部分，我们在外国看到这个塑像啊，塑一个人头啊，或者塑一个手臂，或者塑一个一只手啊，那我们还看到是塑一只脚的，是吧？他们说那这个呢，你做艺术去欣赏啊，可以。如果是对待我们很尊敬的人啊，那这个叫大不敬。那么现在人家送你这么一尊释迦牟尼佛，只有头没有身体，你可以找个机会呀，送给人家这个博物馆里面，啊，博物馆里面当做艺术收藏，啊，这个可以，啊，所以我们也不能随便呢把它丢弃，啊，那就很不好了，啊，所以处理方法呢，还是送给这个学校啊、博物馆呢，这个是他们会收藏。